先生，情人节快乐！要买礼物送给你女朋友吗？好啊。亲爱的，谢谢你这些日子一直在我身边，虽然有时候对你不太温柔，但是这么多年来我依然是爱你的。陪伴，要不然我早就已迷失了方向。希望这一次的惊喜你会喜欢。我不知道该怎么独自面对黑暗，我想我已经习惯。哎，亲爱的，你来了。静静地躺在你的怀中，别勇敢。左手，情人节快乐。亲爱的，谢谢你爱我，虽然我像个小孩，脾气坏，固执的心机歪，还有点变态，可是有你。